看它这个是分离的，看到没有？到时候过来的时候，就是它也不是不用很准，就是大概对着两条槽对着，然后找个拿个盖子啊，拿个盖子垫，这样一放，它也能顺利的滑下去。然后就算是那个，你看这样就不对嘛，是不是？就稍微的，对，这样稍微的对一下就可以了，这不用固定的这里啊，你看。然后还有一个电源插头，你看这条电源插头，电源线啊，它有220的嘛。电源插头。对，它要供电啊。对，供电的话是插在这边的，我这边找了一个插板给它，对，就插在这里。这个是提升机的供电，要直接插到这里就可以了。提升机的供电。对，这个是提升机的，然后它还有一个气管。因为它是要杯子盖子，它是要充气给它吹过去嘛，是从这台装杯机这边过来的，有一个气管，是。这一台的话就有一个电源线，有一个380的电源线，就是这条了。但是我也会做好标签。然后这机的话有一条通信线去到后端的，你看这个。是通信线，对，就这条，到时候是你打包的时候是要拆掉的，这个口是唯一的，你插反而插不进去的，它有个卡位。好，把它拧好，这也是这台机和这边的通信，因为这台机要告诉他杯子什么时候来，我什么时候走。发机的时候呢，安装的时候你注意，要注意这个推进来的时候要注意这个的中心。因为我的杯子它夹到这里的话，它是刚好在这个位置嘛，是对准它的中心的话是最好的嘛，它放杯下去都就不会说有时候会歪了，会导致掉不下去啊，是吧？就是尽量对准，尽量对准这个中心，这个杯。唯一的线，不过都是插头，都是唯一的，就是你想插错都是插不了的。这边有三条线，这两条呢就是这个伺服电机的，这把切刀的伺服电机的，这两个是一模一样。其实你掉，比如这个插到这边，这个插到这边，它是插不进去的，因为我们都是有分，虽然外观也一样，但是它想插进去是插不进去的，它想错都错不了。这两条，那这一个呢就是这个编码器的，这个，对，这里三条，这里三个插头。然后这一条，你看这里还有一个，这一条呢就是这台机和这台机通信用的，这个也错不了了。你讲错，因为是唯一的，这个插头大小都是唯一的。然后就还有一个主电源了，这个机的电源是从这边拿过来的，就这个大的插头，1L2L3L3 是火线，对，三条是火线，对。然后这边又这条线小一点点，这个是 N 是零线，然后这条是接地的。对了，我们叫地线嘛，不然不接地的话，摸那个外面有点麻麻的，好像有点漏电，有点。